最近的气温呢又刷新了不少人对冷的认知。那一月七号呢，山西大同气温骤降，夜间气温呢是-34度。一位消防员灭火的时候流鼻涕，自己没发现，结果鼻涕冻成了冰，战斗服上也是布满了厚厚的冰。自己知道这个样子后啊，这位消防队员只是淡淡的笑了一笑。这一刻可能很多人啊和我一样都感受的是他的笑，但是我们却有点想哭了。致敬，辛苦了。